哎，太酷了吧！来推吧，三丘。你叫谁三丘？商丘。首先，月初的商丘是动起来了，这样我们能快点。我做梦都想不到。嘿，我们要赶时间嘛。哦，说回来，说什么？希望你喜欢过山车。冒险末日，提成了，此去不为的单行车。 刚刚有其他选项吗？中了，这玩意儿翻了！明夜奶奶，快把那些板子打掉！侯爷，我撞上了，我就撞上了。哇，还行吧。 Why? 시야마 다나 아이스 신데 오케이 시야마요 你们完毕了吗? 完了，哪里呀？这才刚刚开始。哪里？ Tech。 先过来这里。十倍金刚上火。 嘛，斯洛特的对面去，收收凯比打给他，这点小伤不算什么。Again。好了，出发吧。一次就够了。一次怎么够？怎么激烈的探险都来几次吧？
电锯杀手怎么在这里？亚乐，你这招真是太刺激了！我们要出轨了，帮我一把，快点，去给我帮！电锯杀手在这里闹事，我想命中他。Camus， 没杀是最难的。必须打他，不会打车。死队友 ，OK， 下地狱了。秘密魔，看，这就是他们挖到虫子的地方。前面，还是我脚，我刹车。什么？没死。行吗，桑丘？随你说吧。嘿嘿，我靠！不过倒是挺麻烦。伯爷，去坐那个电梯。不是我说，真是个难忘的体验。多么幸运啊！十分配得上我杨飞的剑气和履历。